这个肉颤颤巍巍的，汤汁泡点大米饭都老好吃了。做一个红烧肉炖豆角，先焯一下五花肉。这个五花肉焯水之前要把这个皮先燎一下的，没有喷枪就用铁锅烧的特别热，蹭一遍，然后再用钢丝球给它刷掉，再往里面放点葱姜，再倒点料酒或者是黄酒，水开个3、5分钟，把这个肉捞出来，中途撇一撇沫子。这个焯完水的五花肉用温水给它洗干净，然后我们给它切成小块。切完肉之后，我们再来切2片姜，然后我们再来切几段葱。再往这个葱姜里面放2片香叶、1块桂皮、半个八角、3个干辣椒。起锅少来点油，油热之后把这个五花肉放进去煎，保持中火去煎这个肉，给这个肉煎到4面呈金黄色了就给它捞出来。锅里头留点底油，然后我们往里头倒大概7块冰糖左右的用量。这个冰糖太大了，一定要给它敲碎，这样炒的时候好炒。保持中小火去炒这个糖，这个糖炒到出现这种小泡了之后，我们把肉下进来。肉下进来了之后，给它翻炒均匀。翻炒均匀之后，把香料还有葱姜倒进来，把这个香料全都炒香了之后，我们往里头倒开水。我们转到大火，给这个水烧开，然后往里头倒1勺生抽，再来1勺蚝油，再往里面倒1勺红腐乳汁儿，再来半勺盐。我们大火给它烧开个2分钟，然后我们转到最小火，盖上锅盖炖40分钟以上。我这个是要放在电压力锅里面，肉机模式30分钟。我们把这个豆角洗干净，然后给它掰成段，要用这种架豆比较好吃。我们起锅烧油，先炒一下这个豆角，把这个豆角全都炒变色，然后放旁边备用。这个肉压好了之后，我们把豆角铺底下，把肉跟汤一起全倒进来。肉倒回锅里之后，我们大火给它烧开，然后转成最小火。盖上锅盖，继续炖15到20分钟。如果没有电压力锅，一直在锅里面炖，步骤是一样的。先把豆角炒好，然后把豆角放上面来。炖到时间了之后，我们往里头放1勺松鲜鲜，翻炒均匀，开大火收汁儿。汤汁收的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往里头放点蒜末，如果不喜欢可以不放。把这个蒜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超级好吃的红烧肉炖豆角就做好了，你们快去做吧。